放映授权客家名录学人，每日一项议新闻。客家委员会主任委员顾兆辉2月7号去到苗栗县通路乡台湾客家文化馆参加114年度乡议家庭调让典礼被启创时，顾主委表示，乡议系统从了解自身，鼓励大家在屋卡到老成人的讲学，同促讲学外界环境，用客家界力量来推动乡议追求创新。顾主委近日普提到，今年通过乡议认证，让乡议家庭界人员做得两道客委会下半年推动发乡界1000界元，数位客家币，未来喜爱讲客商店照会，未强大家用客外老店讨价对话，希望大家强下老客外对屋卡推行到日常生活当中。今年总共有187户家庭，把600位家庭人员得到表彰。佢哋來自全國冇強人嘅體體，互相嘅背景未冇強人，過啥強人先採用客家嘅母語客家語，可能下一代成長。本客嘅唔單像係語言，加上係家庭嘅情感連結、老文化記憶。以上係客家名錄學人嘅報道。接下來教大家基本嘅每日一項語潮係屋卡，爸爸基本日對將屋卡食盤。爸爸今半日對將屋卡食盤，你學會嗎？下禮拜上來了。